加减法的时候，你在算钱，然后你的老板在旁边烦你，或是你的同事在旁边 K 钱，就拿起来就砸他，把他砸死，这样子就可以当砖块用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这一台是西德的1961年制造的加减法器。那为什么叫加减法呢？因为它不能除，它只有加跟减的功能，其他都没有。所以我们可以看这台计算机进化到，不是计算，它只能加跟减。进化到1961年的时候，它就只剩手掌的大小了，方便携带。但是呢，我看拿起来就是跟九桃一样，就是你如果在上班的时候加减法的时候，你在算钱，然后你的老板在旁边烦你，或是你的同事在旁边 K 钱，就拿起来就砸他，把他砸死，这样子就可以当砖块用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功能是什么。就是旁边这边呢有一支笔，它是放在这里的插着的。然后这支笔呢，你看它有2个头，这边是真的笔，这边的话是拿来就是等一下这边我们要计算的时候要用，它是用拨的，就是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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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拨的。然后这边呢是它的结果栏，就是你算出来的数字它就会在这边。然后这边呢就是你要加跟减，所以它的做工作用这的时候你只能加跟减。然后这边你可以看到一个加，这边这边有个加，这边有一个减，所以呢就是我们要减的时候就把它拨到减，它就会减；加的时候就把它拨到加。好，我要把它拨到加，它这边有个卡榫，要把它拨一下这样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还有这边以前计算机最厉害的就是，当你拨完数字以后呢，你想得到结果，就是要给它写机灵，它就帮你算好了。那算错呢？算错再写登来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是归零，就是按一下就0，跟空白键一样，噔噔噔噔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要来算个2题的题目，来请示范。那我们现在先算加法，我们来算215，用215。看这里哦，这是输入栏，对，我们这边是有215。1插在我的地方5。然后现在要加，好，加不用理它。那我们加426。好，我们要先这样按一个那个215下来。好，然后这里不会变。你看这边归零，按了归零，然后就0，然后215就到上面了。然后现在要加下一个是426。没有特殊的含义哦。然后这边它就已经把那个数字给加出来了。然后归零。好，就是641。对，所以我刚刚介绍错了，这个地方呢是要让它的那个上面的数字可以归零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计算机就是按了就是归零的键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减，那我们用8839。就把这边要换到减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先用加，因为是0，先加8839，把数字加上去。好，所以我们要先给它一个8839。然后我们现在再换到减，然后减2022好了。2022，20，2，然后上面这边呢，答案就加出来了。它减完以后就会是什么来的？6817吗？6817。对，所以这个就是加减法的那个计算机，就只有加跟减，还有拿来打人的，就拿起来打人用的，因为它就挡你看这么重，这么重，它上面还有贴纸，这是1961年到现在的贴纸，而且都还蛮清晰的。上面在跟你说笔要怎么哐哐哐哐哐哐，他还跟你说要倾斜，不可以就是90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完这台加减法的计算机。还有一个连续加的功能。连续加就是把这个有一个直接，它会直接卡住，全部按住，你就比如说215，好，你下一个东西再来随便加527，你就可以一直拨一直拨。对，意思就是不需要一直去按这个，然后你就是拨完了以后它结束。就加上去了，完了以后再继续加。对，比如说我现在742要再加2222，就变成2964。
哦，就就是送给你的功能啊。其实你如果不按的话，也不会怎么样，你还是可以加，这样你才不会加错数字。对，因为你可以看到你输入的数字。一般来说你可以看到，可是如果你用连加把这个给压住了的话，你就看不到了，你有可能会算错，你自己也不知道。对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完这台计算机了，拜拜。